他在2条路中做了选择。当然他也明白这个低头教父的含义，一切的根本是尊重。在原著中，包老板这么不懂事的人是很不受待见的，被安排在最后一个出场。在电影中打头阵，主要是为了给教父这个人物开脸。借此机会，我们也简单介绍下教父世界的游戏规则。喜欢帮助穷人解决问题，成为他们的保护神，教父自有他的道理。因为天天召集兄弟们抢地盘打群架，那是初创帮派才干的事儿。而教父的帝国已经基本发育成型，此时他更像一个商人，一个集合资源的地下世界大佬。在社会管理缺失、警方政府不作为的时候，教父这种角色就会出现。他们建立自己的规则，用自己的方式来管理1亩3分地上的兄弟。对应到20世纪初的纽约，就是一帮没有靠山的意大利乡亲们，不管是家庭救济、安排工作、保释犯人、小额贷款，只要是求到他门上，教父都很乐意帮忙。而穷人要付出的是尊重，这个尊重含义不简单，意味着你欠了他的人情，意味着你承认自己是在他庇护下生存的子民，意味着在必要时刻你需要还给他这份人情。当然教父不会让你一个卖爆米花的去砍人，那不是还人情，那是要你命。他或许某天想吃爆米花，让你给他送一份就行，简简单单，力所能及。当然更多的时候他永远不会想吃什么爆米花，而是细水长流，是一种尊重、帮忙、回馈的机制。这背后固然有乐善好施、扶危济困的心肠，而更重要的则是教父多年来精心编织的一张关系网。各行各业都有人脉的力量是极为可怕的，这点和《水浒传》中的宋大哥如出一辙。行好事的结果是到哪里都有人帮衬，教父则是把这个行为进一步系统化。就算你没有特殊技能，可你还有孩子，教父会帮助这些聪明的孩子上大学，他们中间的不少成为了律师甚至法官。这是一支强大忠诚的生力军，就算你孩子也没有，哪项任务都用不上你。可是别忘了，你的手上还有选票，选票能决定这些意大利族裔聚居区的穷兄弟们选谁当议员，而议员们的选票决定了谁能在市政厅做官员。那议员能不讨好教父吗？教父嫁女儿，官员能不送礼吗？ Senator Coley apologized for not coming personally. Also, some of the judges, they've all sent gifts. 他们能为教父做的事儿那可太多了。生意就是这样铺开的，游戏就是这样运转的。包老板叫了父，上了船，2个小流氓在几天后的晚上被人打得送进医院，是教父手下一个头目的小弟的小弟的杰作。任务内容是一个不等式，上线是不要杀人，下线是不能让2个小流氓住院少于1个月。结果看起来简单，你一个黑帮老大动动手指就可以帮我报仇解气。可教父问诊传达的理念是，就是手指也不能轻易乱动。你花钱命令我去当打手，和咱是朋友，我帮你一个小忙，是结果相同但意义截然不同的2件事。前者帮了你，你转过头还骂我是傻逼；后者咱们都收获了友谊。几天后，包老板的电话打来，声音激动的发颤，反复表示他对教父的忠心至死不变。广阔的心胸支撑起了这一切。如果当时端茶送客，那世界上就会多了一个不信任法官，同时不信任教父的祥林嫂包老板，天天喋喋不休地重复着女儿的惨剧。而教父也失去了一个有专业技能的朋友。共赢和双输全靠怎么运营。我经常讲水浒，越看越觉得教父就是来自西西里的宋大哥，柯里昂家族就是现代版的梁山好汉。时代变了，好汉们不再与世隔绝，而是完美的融入社会，一切都是生意，大家以和为贵，最大程度减少暴力手段的使用。加特林、打字机那是见不得光的老玩具，不再有攻城拔寨、下山借粮，要和百姓交朋友，要和官员握着手。梁山的投名状需要你真的砍个人头，教父的投名状只需要你轻轻地低下头。于是我们看到了一个颇具人情味的黑手党大哥如何管理他的世界。这正是起自一村西西里，疏财仗义有担当，济弱扶倾心慷慨，白丁鸿儒皆来往，纽约胡宝义豪杰克里昂。